洗衣機在日常生活中扮演住非常重要的角色，為我們節省時間和精力。在使用洗衣機時，你可能會注意到機器設置有不同的水位選項。那麼高水位和低水位的洗衣效果究竟有何不同？它們各自又有哪些優缺點呢？本文將為你揭開洗衣機高低水位的神秘面紗，以及它們的利弊分析。一、高水位與低水位的區別。一、高水位。高水位洗衣是指在洗衣過程中，洗衣機內的水位較高，使衣物完全浸泡在水中。在這種情況下，洗衣機通過強烈的水流和衣物之間的摩擦來達到清洗的目的。二、低水位。低水位洗衣是指在洗衣過程中，洗衣機內的水位較低，衣物不完全浸泡在水中。在這種情況下，洗衣機通過衣物與洗衣機內桶的摩擦來達到清洗的目的。二、高低水位的優缺點分析。一、高水位。優點 A、清洗效果好，由於衣物完全浸泡在水中，強烈的水流和衣物之間的摩擦有助於去除頑固污垢。B、對衣物磨損少，水流對衣物的摩擦比洗衣機內桶對衣物的摩擦要少，因此對衣物的磨損較低。缺點 A、耗水量大。高水位洗衣會消耗較多的水資源，不利於節約用水。B、耗電量大，由於水位較高，洗衣機需要更大的動力來驅動水流，因此耗電量也會相對較大。二、低水位。優點 A、節約用水，低水位洗衣所需的水量較少，有助於節約水資源，降低用水成本。B、省電，由於水位較低，洗衣機在運行過程中需要的動力較少，因此能有效降低耗電量。缺點 A、清洗效果略遜，由於衣物不完全浸泡在水中，水流和衣物之間的摩擦力較弱，對於頑固污垢的清洗效果可能不如高水位。B、對衣物磨損較大，低水位洗衣過程中，衣物主要依靠與洗衣機內桶的摩擦來達到清洗目的，這可能會對衣物造成較大的磨損。三、選擇高低水位的建議。在選擇高水位或低水位洗衣時，應根據衣物的污垢程度和對節約水資源的需求來做出判斷。一、對於輕度污垢的衣物，可以選擇低水位洗衣，既能達到清洗目的，又能節約用水和用電。二、對於重度污垢的衣物，建議選擇高水位洗衣，以確保清洗效果。時可以在洗衣前進行預洗，先去除部分污垢，以降低對水資源和電力的消耗。三、對於容易磨損的衣物，如絲綢、羊絨等，建議選擇高水位洗衣，以減少衣物受損的風險。總之，洗衣機的高低水位各有利弊，選擇合適的水位可以在保證洗衣效果的同時，節約水資源和電力。希望本文能為你提供有用的指南，讓你在使用洗衣機時能做出明智的選擇，享受更環保、高效的洗衣體驗。